如果有一天，你突然转个方向，那个角度就没有他了。一抬腿一走，他怎么办？可能你现在不信，但是你不妨仔细想一想我的话。现在你也可能不信，这事儿我仔细想过了。 他就是我的隐形眼镜，透过他看到的世界更加清晰、简单。我会放心的抬脚迈步，我会转个方向，或者经常变换角度。可是隐形眼镜就在眼前，想错过都难。